为了打造友善的客语环境，花莲市公所积极的向提供客语服务的场所以及贩售客家商品的店家来合作，张贴了客语友善环境的标章，希望能够让前往的消费者以及民众以最亲切的方式开口说母语。莲记海产日前在客委会主办的2023客家小炒全国争霸赛中夺得总冠军，不管是传统的客家料理或是创意口味，老板连伟成都费尽心思。这一道就是我们这次全国客家小炒冠军的创意料理，它的名字叫做蒲公英的约定。它本身是由干贝下去包裹住我们的客家小炒的原物料，利用海鲜的鲜味带出我们客家小炒的其他配料 的一个呈现。再来的就是我们的传统客家小炒，这个也是我们这次比赛的传统冠军的部分。为了打造友善客语环境，花莲市公所积极向提供客语服务的场所以及贩售客家商品的店家合作，张贴客语友善环境标章。而日前市长魏家彦也特别前往莲记海产，除了张贴标章，也品尝客家料理，希望让民众能够透过指引找寻心目中的家乡味。那我们相信很多的观光客甚至于在地客都对莲记的海产真的是赞誉有加，那也希望说我们乃公哈的这个部分也希望更多的客家的一个店家能够来持续的响应，那也希望说我们很多的店家，那除了推广客家的料理，甚至于我们可以讲客家话，那我相信花莲是一个多元族群共融的一个地方，那也希望我们很多的客家族群都能够用客家话来对谈。花莲市目前已有20多家业者响应友善客语环境，其中包含旅宿业、伴手礼名店、甜点餐厅等等，而公所也希望募集更多业者一同加入行列，让前往消费的民众能够以最亲切的方式开口说母语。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